英国、加拿大、多伦多、温哥华、洛杉矶等不同国家和地区的朋友，通过 Zoom、YouTube、小额通参加大会和收看回看，近2000人以不同的形式关注未来教育大会，在不少朋友给予首届未来教育大会充分肯定的同时，也提出了非常好的建议，希望能够有更加具体和落地的内容。在明年的第二届教育大会上，从形式到内容，我们都会有一些变化，比如增加教育投资专场、留学专场等等。也有一些朋友问，那怎么样才能够成为你们大会的协办方和演讲嘉宾呢？也请你在会后与主办方取得联系。感谢您的持续关注。那同样的，我们要依然再次感谢主办方他乡周刊、鲸鱼亲子联合主办方乐虎狮子会、乐虎青狮会，协办方奥马现代艺术学院、贝塔国际教育集团、指北针教育集团、赛德华夏学院、JTU Online Business School、正奇教育、博雅教育，支持单位加拿大华人妇女联合会、加拿大青少年教育协会、加拿大华人联合总会，特别支持单位。汇理金融集团、隆美地产集团、梵高旅游、易空联盟、泰瑞移民、新环移民，指定媒体伙伴乐活网、特邀合作伙伴 Bad Mom Club、战略合作伙伴三号路公社、1898俱乐部。从上世纪著名的图灵实验，到2020年8月，马斯克在三只小猪的体内植入芯片的脑机交互。从1997年深蓝战胜国际象棋冠军，到2016年 AlphaGo 战胜职业顶尖的围棋选手，再到波士顿机器人 Atlas 360度翻跟头，从人脸识别到无人驾驶，从经典的符号主义到神经形态技术，无论你愿意还是不愿意，人工智能都以势不可挡的态势扑面而来。从20世纪初到现在，人工智能经历了怎样的发展？未来又将会走向何处？是人类的朋友，还是人类的对手？下一个10年，人工智能对教育和就业将会产生哪些影响？今天我们的未来大会第一场分会的演讲嘉宾，他是一位同时在数学、计算机、电子工程和机器人视觉算法四大领域取得成就的赛德华夏学院的张成博士。张成博士曾就职于 UBC 大学，主要研究方向是计算机几何理论、机器人视觉和机器人的视觉算法。他是世界上首次提出图像硬件识别领域中 quality of view 的概念和公式，以区别于常规的 field of view。张成博士在 UBC 的时候呢，还参与了加拿大2010冬奥会 hockey 智能阵列摄像项目的原型。他还主编了全英文北美权威数学教辅书。1到12年级系列丛书在加拿大和中国同时出版发行，并被本地的图书馆收藏。张成博士还参与组织创办了多个 STEM 国际级大赛，组织开发了 STEM 全系列的教培体系，为全球推广 STEM 做出了突出的贡献，并为本地和中国教育体系培养了数万名的人才。他还担任加拿大青少年机器人俱乐部的主席。全球科技创新大赛主席、国际机器人大赛加拿大赛区的主席。那接下来我们就有请张成博士。张成博士，你好。好，谢谢小马，谢谢这个咱们这个温哥华未来教育大会，这个今天有这么一个很好的机会和大家做一个交流啊。这个，我呢，这样我就 share 一下我的那个屏幕，好吧？这个，咱们就把这个开。好的，今天咱们这个主题呢，哈，刚才小马也介绍了哈，咱们是讲的是这个人工智能下一个10年的一些话题哈。因为说到这个下一个10年的话呢，其实说的是未来，是吧？不是有个小品吗？叫这个，这个叫什么来？这个有个小品，那个昨天、今天、明天嘛，对吧？所以呢，咱们讲这个讲明天的话题呢，这个今天的话题、昨天的话题都得稍微提一下，是吧？那就是为什么说我们，要了解一下历史，才能展望一下未来嘛，是吧？所以我们今天的这个内容呢，哈，我们也比较紧凑啊，反正待会儿呢，会后我们可能还会有一些小交流的时间。刚才那个小马也介绍了哈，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呢，哈，我们就是
首先呢，我会介绍一下这个人工智能的一些历史进程，是吧？然后才对一些这个未来呢做一些这个分析，然后呢还有一些比较好玩的呢，包括这个机器人三定律哈，我们稍微分析一下，那还要介绍一下这个人工智能相关的一些东西哈，包括适合中国国情怎么样去来结合哈，就这种教育的方式怎么样去结合，最后呢还要。把一些应用啊，哈，包括一些这个现在适应咱们这个 COVID-19 这个疫情情况下的有一些数据模型啊，一些工具啊，哈，那又牵扯到现在的这个人工智能环境下，将来的这种就业的一些趋势啊，哈，学业包括怎么调整啊，咱们都会聊一聊，好吧？这个刚才呢也感谢小马呢，介绍了一下我本人哈，因为我本人呢那个。基本上也是在这个人工智能这个方面吧，这个原来是搞这方面专业相关的一些东西，然后这个本身还担任这个温哥华那个大温科学展的那个评委，还有这个叫做 Global Youth Coding Cup，就全球青少年编程大赛，那个大赛主席，因为我其实呢我在早期的时候吧，其实。大概90年的时候，那就开始搞了一些人工智能的一些项目哈。那时候最早的时候是给报社哈，给医院搞的一些关于这个，比如说学业方面的，或者是这个就是类似于辅助诊断，或者是这个自动校对类似这样的系统。所以实际上呢，所以这个人工智能这个东西吧，其实咱们知道最近谈的火热嘛，是吧？就是它其实这个东西吧，其实说它其实早就存在。但是这几年这个概念呢，有比较谈的比较多一些啊，因为后来那时候在国内的话呢，搞的这个2000年初的时候呢，在那时候还在国内，参与了一些863计划里面的一些项目的话，也是关于这个虚拟现实啊、三维重建的一些项目。后来来到加拿大之后的话呢，主要是一个是在 UBC 这边，然后呢参与的这个。加拿大自然科学委员会的里面的一些项目吧，就是刚才这个讲的是包括一些冬奥会的一些项目，也都在参与。那么后来呢，我主要是就是在做这个人工智能和 STEM 领域方面的话呢，一方面在做研究，一方面在做教育哈，这两个结合起来也很有意思的。好，那我们刚才就是讲到了，就今天我们那个第一部分内容嘛，就介绍一下历史，是吧？咱们不是说嘛，这个过去、现在、未来嘛，哈，咱们就稍微了解一下这个过去和现在啊。这个我首先呢给出来一个基本概念哈，几个基本概念哈，因为好多发现好多对这个概念有点混淆嘛，哈，就是因为现在说的一个机器人说的东西比较多，是吧？人工智能还有一个呢词儿呢是 STEM 这个词儿，现在说的都特别多。人工智能呢其实就是人类机器模拟人类智慧嘛，是吧？简单的说就是机器模拟人类智慧。那其实就是因为有了机器啊，有了计算机啊，有了机器人呢，它代替人类辅助做一些事情，是吧？它的目的是辅助你人类一部分或者是全部啊。当然现在你不能说完全的是全部，是吧？那至少是现在一部分的这个还是可以实现的嘛。所以它既可以减轻你的这个体力、脑力这方面都可以有一些帮助嘛。所以说人工智能为什么现在那么火热嘛？那么还有一个概念呢，叫做这个 STEM 的话呢，这个概念呢，哈，其实也不是一个新词儿。STEM 是一个缩写嘛，Science 科学，Technology 技术，Engineering 工程，Mathematics 数学，它这个四个字母的这个缩写。这其实呢，这个词儿呢，也是应该是40、50年代就有这么一个概念。但是呢，然后这十几年的话呢，因为它在这个全球来讲，都知道这个 STEM 的人才是代表一个国家的一个综合实力哈，所以呢，这个概念现在也很火热，以至于呢哈，以至于现在呢，就是说这个，甚至对这种学历签证都有一些政策的倾斜嘛，我待会儿会给大家讲，因为 STEM 的话，你刚才看到我们这是一个跨学科嘛，是吧？所以呢，他培养的孩子是一个综合能力，那就说呢，你这个不只是。传统教育上，就是老师教你就学好了嘛，对吧？填鸭式教育，STEM 教育的话呢，你要自己动手啊，你要合作啊，你要有一些创新思维啊，或者是一些批判思维这样的东西相结合。
吧？所以说很多多的是软技能，是吧？比如说 teamwork 合作能力，你将来，我们或者是我们的下一代，他们这个工作环境里面不是单打独斗嘛，是吧？因为这个社会不是单打是独斗的社会，那就是需要我们就和这个孩子们，比如说和这个整个团队之间怎么样一个去沟通啊，是吧？就这些东西呢，就属于软技能嘛，那就是 STEM 教育里面就特别需要，锻炼的一些东西，是吧？刚才讲了这个 STEM 的话呢，由于这个 STEM 的这个重要性的话呢，所以呢，就是很多国家呢对这个 STEM 的学历呢，哈，还都有些倾向性的政策啊。我举个例子啊，这是一个原来的截图，就是当时那个美国呢，那个他对这个 STEM 的人才呢，他是正常来讲，比如说留学生在美国毕业的话呢，有可能有12个月的工签啊，但是 STEM 的这个学位呢，他会再多17个月。但是呢，这个后来呢，又把这个17个月呢，又改成24个月了，也就是相当于是，当时在美国的话呢，这个 STEM 的人才呢，你会马上拿到3年的工签，你毕业之后是吧？你3年之后你可以留在美国这个为他服务是吧？我们就是说不去讨论，比如说类似于移民政策之类的哈，我就是说，就是说呢，就说明这个他们对于这个 STEM 的这个人才的这个需求。就是一种特别渴求的一种状态，对吧？就是说能反映出来一些问题吧。那么以至于后来我们可能也了解到，最近这几年的话呢，这个比如说美国对这个 STEM 的可能又有一些限制了，是吧？甚至现在最近出了一些新闻报道，说是有一些国内的有一些高校，某些高校的这个学生学 STEM 的话，反而可能会拒签，对吧？那其实又反映出来一个什么问题呢？这个都把这个东西看得很重，对吧？宝贝的不行嘛，是吧？有的时候又怕各种各样的情况发生，所以呢，我们是从里面呢是看的是，说明这个国家对这个 STEM 这种教育的重视，啊，对，这些截图呢，我就不在这儿的那个细讲，因为咱们后面内容也挺多的哈，这个就是这前面就是算是知识点嘛。是吧？那么后来这几年的话呢，这个 STEM 又发展，甚至呢发展成。更扩展了，是有的时候呢会加一个 A，是吧？叫做 STEAM，我们后边会讲一个比赛嘛，它就叫 STEAM 的比赛。A 呢可以来源于这个 Arts 艺术，也可以比如说叫 Astronomy 那个天文，是吧？所以它就是说，其实就是目的就是把这个 STEM 能够扩展开去啊，这是现在的一个趋势啊。我当时这时候那时候代表加拿大嘛，去那个去中国那时候参会嘛，就是这个关于这个 STEM 和那个创客的一个有一个国际大会。就当时那个左边那个女的叫 Yacman，她是那个 STEAM 的创始人，对，那个叫 Yacman。就说我们就举个例子吧哈，就说现在这个 STEM 或者人工智能哈，其实你随手都是，对吧？你比如说我们用这个手机那个 Siri。语音识别，对吧？有的时候我举个例子吧，我那个早上，比如说要那个晚上那个中午，比如说有的时候要累了要休息一会儿，我就是说那个 Hi Siri，wake me up in 10 minutes，是吧？然后我也不用动手嘛，然后它就自己定了一个10分钟就定时嘛，对吧？你说就是人工智这是不是就是语音识别，对吧？包括这个比如说解锁啊。指纹识别啊，这面部识别啊，所以这些东西吧，哈，其实都已经在生活里面去了，是吧？那像这个图里面看到的，比如说这个，这里边有 VR 哈，有这个面部识别哈，包括登月，这里面的这用的已经非常广了。所以我们就说嘛，就是说不是讲这个人工智能啊，这两年这个概念炒得热，那是不是人工智能时代已经到了？还是快到了，还是怎么样？其实人工智能呢，它就早就来了，只不过呢，它并不是一个时间线，不是说，哎呀，从2018年1月1号开始进入人工智能时代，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人工智能呢，它就是说，逐渐的渗透你的生活，是吧？它就是说，其实几十年前你就开始用，不过那个时候呢，可能主要用在这个工业上、军事上做用的比较多。现在来讲的话呢，逐渐是民用啊，我们进入到我们生活里面。所以呢，人工智能呢，不是说它是敲锣打鼓的说，哎，我来了，它其实早就来了。你现在你也离不开它了，是吧？因为它就已经深入到你们的日常生活里面去了嘛。所以就是这些吧，都是属于这个知识题啊。因为今天呢，我们呢，
这个主题呢，并不是给大家去来讲这个哦，这个很多晦涩难懂的一些概念是吧？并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把一些内容呢，我们尽量的用通俗的语言，和大家去来聊一下，然后呢，可能会产生一些共鸣，或者是对未来有一些思路哈。就是说，因为了解一下这些东西的话呢，其实是有好处的，对吧？因为我们展望未来的东西的时候，你如果看到它的这个足迹，其实是应该是有帮助的，好吧？所以我简单的、快速的介绍一下人工智能的历史哈。其实人工智能是跟着这个计算机出来的，是吧？你计算机没有的话，这个人工智能其实谈起来其实是很难去谈嘛。当时40几年的时候，第一台电脑嘛。这个第一台电脑我没见过，但是那个美国的第一台电脑我见过哈，待会儿可能后面有图片给大家放哈，这个其实当时那个到了五十年代的时候，那个有个著名的测试嘛，叫图灵测试。如果是这个线下开会的时候呢，我就会请这个听众来做实验嘛。但现在这个听众咱没法做实验，我就只能描述一下图灵测试哈。图灵测试其实当时是这个图灵是个数学家啊。提出来一个很简单的办法，就可以测试计算机有没有智能啊？你看啊，我画了这三堵墙，C 是一个测试员嘛，是个人类，他看不见这个 A 和 B 互相也看不见，他们都互相都看不见啊。然后呢，这个 C 呢，他就不断的给 A 和 B 出测试题，测试题是什么并不重要，重要的是如果当这个 C 呢发现根据他们的回答。我分辨不出来这个 A 是和 B 是人还是计算机，这说明有一个问题，就说明这个计算机呢具有人的智能。你看它这个，所以它这个测试很巧妙啊。那我举个例子哈，比如说这个 C 呢，测试员呢给出来第一道题是1+1等于几，A 和 B 同时回答等于2。好，这个问题都过了，但是这个问题不能判断谁是机器人，谁是人类，是吧？然后呢，这个 C 呢又给了一道题，1+2=5=7+8=9×9=8=7=5=3=21，1秒钟之内回答。那个 B 呢是人类嘛？他得，哎呦，我还不会呢，我得算算啊，我得算算，我不是说不会，我会，我但是我得算。A 呢张口就来啊，等于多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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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时候呢，C 呢就想，哦，好，你回答这个问题不代表你是人类。他说他断言 A 不是人类，对吧？你看这是不是一种图灵测试方法嘛？结果就是说，也就是说这个 A 呢，他假装他是一个人类失败了，可是呢，他比如说下次呢，他经过训练之后他改进了，C 呢又出了一道题，还是这个2+3=5=7+8=9×9=8=7=5=3=2，问 A 和 B 嘛，他人类嘛，其实你也不知道他是不是人类哈，但是那个 B 他说，哎呦，那好好，我得算算，你等我一下，我算一下，那个 A 呢？你现在也不知道那是计算机还是人嘛？但是他呢，他知道答案，但是他也是说，哎，等我一下啊，我去想一想。他这一想就麻烦了嘛，对吧？你对 C 来讲，哎，他们都没有立即说这个答案，那我这到底是人还是机器人呀？你看他是不是这个 A 就把那个测试员给蒙过去了，是吧？这就说明呢，这个 A 呢具备一点人类的智慧，因为他知道，哎，正常人他不能歘的一下就给答案嘛，对吧？所以通过这种图灵测试的这种含义呢，就代表呢，可能能测试出来这个机器人是不是有人的智慧，是这么一个含义。所以你看，其实是50年代的话呢，就已经提出来这样一个思路了嘛，啊，这就是来说的这个智能化的一个趋势了，是吧？这是当时这个50年代人工智能大会其实。当时这些都是这个领域的这个鼻祖嘛，是吧？到了60年代的时候呢，这个第一台工业机器人诞生啊，我们看着包括60年代末进入一个相对悲观的停滞期，这个也很有意思。这个怎么还停滞呢？人工智能咋还停滞呢？哈，我就给大家说一下啊，这个第一个机器人，你看嘛，你要觉得它长得像哪像人啊，对吧？其实它就是一个机械臂，对不对？其实呢。这就是能够，这不是说嘛，辅助人类完成一部分这个工作嘛，对吧？那就是它就属于机器人的范畴。那我刚才说到一个停滞期啊，就为什么说这个停滞期呢？其实我们总结呢，就是说你任何一个东西的发展，科技的发展来讲的话呢，有几方面是必不可少的，是互相支持的，一个是理论模型，一个是应用需求，还有这个科技基础。这三个呢，互不可缺。我举个例子哈，
你拿一个手机，拿一个 iPhone 手机，你飞跃到100年之前。100年前是什么？那个民国，或者200年前清朝，对吧？你家手机没用，明白吗？你有一个高科技的玩意儿拿过去没用，他那时候没有这个应用需求，是吧？你拿那个手机，你难道你可以谁打电话？别人没有电话，对吧？你没有那个需求。那话又说回来呢，有需求就一定能有这个东西吗？那不一定。你有需求的话呢，你这个科技基础达不到。对吧？你比如说你到了这个需求了，你比如说到了40年代有电话了，我想打电话，但是我说哎，我你帮我去造一个小手机小小的电话，那也不行，造不了，那时候没有这个科技基础，是吧？或者是呢，这个你这些科技基础有的话，可是你这个理论，你这基本的公式没有，你的理论没有，你还是完不成。所以呢，这几个呢都不可或缺的。那我举个例子哈，就这就是类似于当年我工作过的地方，是吧？80年代的一台典型的电脑，我有的时候会问大家，这是几台电脑？有的回答说10台，有的是3台，其实这就是一台电脑，是吧？在那个年代的话呢，那个电脑呢又大，功能又弱，但是呢，当时类似这样一台电脑，就当时我工作的那个大学，山东大学嘛。这一台电脑是管着整个全省的一些运算，都要到这边来排队，来买这个基石去运啊。不只是管这个全校的学生，还要管这个全省的一些科研机构来运算。那时候就这个样了，对吧？那可是你那个时候呢，你这么大一台电脑，它的运算能力也顶多就相当于iPhone 4S 多少年了？得十几年以前的一个产品了嘛，对吧？差不多十几年前的这么一个产品，顶多是这个算力是才和类似和能匹配，所以你就发现了吧？你在这个60年代、70年代那个时候呢，你的这个科技储备还是不足的，你的运算力不够。那干嘛需要运算力呢？因为比如说我们搞这个人工智能研究的时候嘛，你很多这个模型啊。比如说，你有了一个猜测之后，你要去验证。你验证的时候呢，不是通过脑子去瞎想，对吧？你是通过一些运算啊、测试啊，这种数据来支持你的这个结果嘛。那这种验证的话呢，有的时候呢，它这个不是几十个这个公式验证，它可能是很大的一个运算量，上百万次的模拟，甚至更多，是吧？那以那个时候的这个电脑的这个运算力呢？它不是需要十几天甚至几十年才能完成一个验证，那惨了嘛，是吧？那你才完成一个验证，然后发现，哎，这个验证不成功，我再用下一个推断还要再去验证，那你说你怎么办呢，对吧？所以呢，就是在那个年代的话呢，因为这个运算代价太大了，你有些东西呢，你有这个理论，有这个想法，你实现不了，所以那没办法，那你就只能是那个时候呢，很多停滞了嘛，是吧？那么到了这个后来的话呢，这个。又有了一些飞跃哈，80年代末、90年代哈，这个 IBM 第一个电脑深蓝电脑 Deep Blue，它是打败这个人类国际象棋冠军。这个当时这个呢哈，其实呢你不能完全说它是，这个是完全的智能，它其实你也可以理解成是海量存储是吧？海量存储就是说它把这个所有的规则都存起来，存储量嘛，存储量反正那时候也可以弄得很大。你是那个意思，你如果下这一步，我就这样走；你要下那一步的话，我就那样走；你要这样走，我就那样走，我就能赢你，是吧？他把各种棋谱都背下来，那你就通过这种方式来打败人类，那也很厉害嘛，毕竟打败人类了，是吧？那后来呢，就到了这个大概是这个2000年的时候呢，就是又一些这个人工智能的一些节目哈，包括都包括这个。这个就是这个，我也不演示了哈。就是 IBM 一个电脑叫 Watson，在一个电视节目里面呢，通过智力问答打败人类。He's worth every penny as Alfred Pennyworth in The Dark Knight. Brad again. Who's Michael Caine? You're right. Parents of this 52nd governor of New 甚至社会啊，甚至政治啊，哈，各种各样的东西，哎。然后呢？结果最后这个 IBM 电脑就中间这个电脑它赢了
啊，那你看它就是相当于这个肯定是要利用人工智能的部分，因为它要根据各种知识库去找线索、去分析，是吧？所以呢，它和人类 PK，然后它那时候是第一次打败人类啊，这个一个意志力的节目，那这还是一个里程碑嘛？哇，这个我就不放了啊。然后呢，后来这个又一个比较大的进步呢，是2016年这个 Google 那个电脑 AlphaGo 嘛，它当时是和那个是谁来？是柯洁啊，还是谁来？那个，最后是多少？是4-1战胜人类。一开始的时候，那个预测是人类战胜电脑是4-1，结果最后是反过来了，电脑战胜人类4-1。那个时候呢，这个 AlphaGo 呢是人类给让教 AlphaGo 去学围棋，告诉他围棋的规则是这样这样这样，你给他棋谱去训练。但是呢，后来呢，第二年呢，AlphaGo 的那个儿子呢，他那个叫 AlphaGo Zero，他是自我训练，不是让人去教的，自我训练。3个小时的自我训练呢，就是打败他的前辈了，100场60-40。然后呢，他有一个学习曲线，他越学越好，是吧？然后最后的是记录是100-0，就是说他远远超过他的前辈了嘛，是吧？所以这也是一个突破嘛。那么一直到这个现在，我们也看到了是各种这个自动驾驶车辆是吧？像比如说特斯拉是这种车辆，这种无人驾驶现在都在训练嘛。我只看到报道上，包括国内啊，也在这个报道训练自动驾驶车辆。前两天不是报道的是那个从那个洛杉矶到 San Francisco。不是那个车辆开了300-400公里吗？让那个特斯拉的车还是什么车吧，自己开的嘛。那个就是完成全自动驾驶，就这些东西嘛，就是说你就看到了哈，你从它的历史到现在，说到现在的话呢，我们其实就可以基本上可以判断出来，人工智能呢，它确实是在一个不断的发展，是吧？不断的进入到我们的生活，进入到我们的方方面面，所以说这就是现在的一个状态，是吧？这是当时那个 AlphaGo 的，其实 AlphaGo 不就是一个电脑嘛，对吧？它就是一个，就是这个。上千上万个处理器，这种并行运算这样的电脑，是吧？我们呢，包括这个人工智能，现在呢还会细分成很多领域，是吧？包括现在说的很热的，像这个机器学习啊，像深度学习啊，这些呢，我都不再说是这个特别的去细给大家去细讲哈。包括现在说的这个大数据啊，大数据是。和这个人工智能领域其实都是相辅相成的，是吧？因为你现到了这个年代，你现在就面临的都是一些海量数据，是吧？因为你这个信息量太大了嘛，数据的存储啊，数据的处理啊，这是到了大数据，所以这都是要结合起来的。然后呢，包括现在的这个，你看我举的这个例子哈，这个例子哈，你看这个箭头啊，是大概是2006年左右啊，2003年的时候是这个意思。每个人呀，全球每个人平均有0.08台设备。你那时候，比如说手机，那个，就是连接的那种联网的设备哈，就是那种，比如说电脑还不是说那么普及，是吧？可是到了2006年那个时候呢，就差不多全球平均一人一个设备啊，它是全球平均嘛哈，你肯定是可能不排除你有多个好几个嘛，对吧？你看到了2020左右的时候啊，平均一个人啊。有6.58个设备是联网的，那你想想很正常。你比如说我自己手里面，我这也是2个手机是吧？一个电脑，然后可能这家里还有几个电脑，那这不是很正常吗？对吧？所以现在这个趋势来讲的话呢，就是说是又进入了一个大数据和这个万物互联的这么一个状态了，是吧？那这又是我们今天就是说去碰的这个概念哈，就是这个物联网嘛。现在就是不只是说的是互联网了，说的是万物互联，是吧？就说的是物联网了，这都是现在走这个我们现在这个所处的这个时代了，对吧？所以我们这个前一部分的时候呢，哈，其实就是对这个人工智能啊，哈，我们做一个简单的这么一个概括，是吧？就是我都讲的很浓缩了嘛，没有再这个展开讲。然后呢，我们第二部分呢有一个也挺好玩哈，叫机器人三定律哈。那这个事儿呢也是离不开人工智能这个应用的。刚才我们讲了两个概念，对吧？
这个人工智能讲的 STEM， 我们就知道呢，比如说 STEM 呢，其实是一个大的概念，大框。人工智能呢，其实也相当于是 STEM 里面的一个分支。那么其实机器人呢，又相当于是人工智能里面的一个应用，就是把它这东西这个实物化了，对吧？实体化了嘛。那机器人呢，因为现在已经走进我们的社会了，所以呢，就有必要把这个概念呢也抽出来呢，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我比如说，就看一个视频啊，这个现在就是波士顿那个 Boston Dynamic， 他们那个。这个东西是不是既好玩又可怕，对吧？这个好玩的是，你看现在的机器人技术已经到了这种双足行走。那其实你想想，如果是把这个稍微再缩小一下，然后加上人类的外壳，如果再配上语音或者面部表情的话，你可能分不出来它是不是个人类还是机器人了嘛，对吧？那也就是说呢，我们今天不是也谈了一个话题嘛，就是这个未来这十年，那也许你的周围、你的同事，甚至什么你的工作的旁边的同事，可能都是有的可能是有机器人嘛，甚至你有的你知道，有的你不知道，是不是？那现在很可能是会进入这样的社会嘛，对吧？再快速放一个视频。然后呢，我这个因为刚才这几个呢都特别像机器人嘛，所以这个就回顾一下历史啊。这个阿西莫夫其实是在40年代，我大概是提出来这么一个，当时在一个科幻小说里面提出来一个机器人三定律。第一个定律是机器人不得伤害人类，或者是目睹人类遭受伤害而不管啊。第二定律呢，机器人必须服从人给人类的命令，但是又不能和第一定律矛盾，就是不能说你一个人告诉机器人，哎，你去打另外一个人，那不行啊。这个第三个定律呢，是这个机器人保护自己的安全，在不违反第一定律、第二定律情况下保护自己的这个生存。你不能比如说这个人说你去跳到海里去，那机器人就想我不能自己去这个自己跳下去，我没有意义是吧？我不没有违反第一定律、第二定律。比如说我如果我要救人，我为了让一个人不受伤害，我可以去跳的去救人，但是我不能说是你让我去跳下去，我跳下去是吧？这当时说的机器人三定律，就是说我们有的时候呢，我当时在那个大学讲课的时候呢，都会和学生去做一个讨论嘛，所以这个定律在现代社会还是不是适用啊，是吧？那你有没有先决条件啊？那么还有没有加上一些其他的一些制约的因素，是吧？那其实我举个例子吧，你比如说我们说机器人，看第一条还记得吧？机器人不得伤害人类。机器人不得伤害人类的前提，你们有没有想过？就是你得给它一个定义，什么叫伤害人类，是吧？怎么才能叫伤害？怎么才能叫不伤害？你说机器人过来和你握手，叫不叫伤害？他如果握着你的手咔哧一声，那叫不叫伤害啊？那所以呢，他得知道，他得能够判断出来什么一个阈值才叫伤害，或者是不是伤害，对吧？所以你得给他一些定义。他所以这个前提呢，就是需要他有一定的这种智慧才能判断，是吧？你不然的话，你怎么叫伤害？他觉得不是伤害，那你觉得已经是伤害了，对吧？所以呢，就这个命题呢，其实是很大的。你哪怕是这第一条，你都很难实现。这包括呢，我这屏幕上说的，你这个传感器的这个技术是不是足够先进，是吧？刚才讲对伤害的认知，
还有这种心理学的问题、伦理的问题，是吧？那心理学为什么说心理学？那我语言伤害叫不叫伤害，是吧？那机器人如果是对你说，哦，你好笨，你怎么样怎么样，那是不是伤害，对吧？不一定是物理上的这种伤害，所以呢，它这个范畴呢其实是很广的。所以呢，就是说呢，在我们这个社会呢，这个机器人，比如说类似机器人三定律，不是说它不适用，而是要根据条件去调整和修正，是吧？就是因为社会在发展，所以这些东西呢，它都不是一成不变的东西。啊，那我们再往下看哈，你看我们那个内容今天挺快是吧？这个因为这个我们不想把时间都放在这种还特别技术的这个去探讨上吧，因为我们就是想给大家有这么一个这个概念的这个建立，好吧？然后我们就看这个 STEM 教育了。刚才我们就讲了，这个 STEM 教育挺好的，对吧？它不是填鸭式教育，培养孩子的综合能力。那我们就看看这个 STEM 教育现在是怎么样的一个方式。因为我们今天的话题是未来十年，对不对？所以呢，我刚才一直讲，你看未来，你要看现在，是吧？你读懂了现在，你才容易看未来嘛。所以呢，我们就把北美和中国的部分，我们都一起讨论一下。刚才我们提到过 STEM 的话呢，它是一个综合技能，是吧？你这里面呢，包括启发式思考、创新、批判性思维、解决问题的能力。搭建文档阅读是吧？这个综合的一个能力的考察。那你比如说我们现在北美，我拿的这个图是北美的一些学校，我们帮他们开展 STEM 的一些教学的这个例子嘛。你看学生们分小组在动手是吧？在讨论。这是当时都是在那个有的，这是班纳比的有的公校里面，他们去，你看就是有的孩子就坐在地上啊，这个都很随意的去讨论是吧？那你像这个。有的时候，在一个放，这都是当时在这个北美的一些这个方式，这课堂气氛也都很活跃嘛，是吧？这是那同学们就学习真正的工程制图啊，你看拿的就是一个工程图纸嘛，他们学习啊，然后他们你看他这是熟悉吧？他们去 Home Depot。去买那材料呢，他那买那 PVC 管呢，回来之后比如说自己搭建啊，看着图纸啊去切割啊，是吧？然后这不是搭出来样子了吗？最后弄出来这个场地是吧？这就是他们那个比赛的场地，全都是自己搭出来的。你看这其实就从侧面上看出来呢，这种教育来讲的话，你看不是填鸭式教育，和传统教育非常不一样，是吧？不是说你那个 SAT 你的背单词啊是吧，几千个词汇啊，这个不一样，对吧？你要动手啊去学习，你可能会犯错啊，你可能小组这边会有争执啊，然后但是你要遇到问题又去解决问题啊，是吧？这就是 STEM 教育，这也是应该是我们家长所崇尚的一种教育，是吧？因为他培养的孩子是一个综合技能，是为了未来让他在职场上，让他在生活里面能够和别人去协同协调的一种方式，是吧？是不是像类似于像包括天文啊，这都是属于这个范畴啊，所以我就快速的举例嘛。然后包括他们参加一些这种赛事啊，这是不同的活动，这个我都快速的看看啊，都快速的看看，就各种各样的这种活动其实有很多很多。当然现在因为疫情嘛，很多东西都搞成线上了嘛，对吧？待会儿我会介绍一个线上活动啊，我就给大家十秒钟。这样的一次活动哈，就不一定非得是机器人，但是我演示这几个有机器人的，非得是机器人。这是专门给那个当时给那女生。哎，因为我们做了一个活动呢，专门是这个 STEM for Girl 啊，那时候我们和那个 IBM 啊，和那个还有在 App Store 还有和微软合作的专门给女生的这个 STEM 的活动。然后呢，还有这种关于这个宇宙类的，是吧？
这个我记得我去那个 NASA 参观的时候嘛，他那个门上写的那句话"宇宙就是未来"，我觉得这个还挺对的嘛，"宇宙就是未来"，因为我们希望我们培养的孩子呢，不只是有一个这个世界观呢，就是说这个希望他的世界观宽阔，希望甚至有宇宙观，是吧？就是你不但是一个世界人，你不但是地球人，你还可能还是一个宇宙人，是吧？你可能我们知道现在很多国家都在登月，是吧？中国也在登月，美国也在登月，还有火星的这个火星任务，是吧？就说将来可能我们的孩子呢，他可能比如说可能月球来回往返出差，是吧？然后呢，可能火星可能冬眠之后也来回往返，这都是有可能的嘛。所以要培养孩子的宇宙观，而这些东西呢都离不开我们现在的这种 STEM 这种基础教育，是吧？我们已经把 STEM 作为一个基础教育的一个范畴了嘛，因为这些都是相关联的，是吧？尤其是比如说你的孩子想学工程啦，想学这个天文啦，想学航空啦，是吧？这些东西一定都是关联的。当时我们带着孩子去这个参观那个美国的射电天文望远镜嘛，就去那给现场的做这个解说啊，这是在 NASA 做参观。这个就快速的过一下啊。那么还有这个关于这个 STEM 的一些活动啊，一些赛事啊，哈，那这也是引导孩子们去参与 STEM 这个教育的一种很好的方式，是吧？因为 STEM 的这个教育呢，我们知道是动手啊，小组协同啊，然后呢，有了这些基础之后的话呢，再带他们去引导他们去参加不同的一些活动啊，这些赛事呢，可以认识更多的朋友，那这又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教育交流机会，这个是当时的这个。2018年 Global STEM Fair 全球科学大赛在卑诗省西门菲沙大学圆满落幕。来自 Fair 科技大赛今年已经是第三届，涵盖初高级与初。Of course, you can learn a lot of coding, and you know you have fun with friends, and you learn coding. 2018年 Global STEM Fair 全球科学大赛在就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比赛哈，后边我还会再说两句的哈，因为现在正好有一个比赛，也可以让那个大家可以带小朋友去参加嘛哈，因为我们的想法就是把这个人工智能把 STEM 的概念贯穿到生活、科技和未来里面去，是吧？那就是符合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嘛。待会儿我还会介绍一个比赛哈，这个我们现在就是暂时先跳过去。在这个比赛的，因为它既可以是有一些任务，给定的任务挑战，也可以有自己的这种设计的任务，一些原创的任务都可以去来参加这个比赛的。因为在疫情的下的话呢，我没办法办这种这个，比如在场地里面现场的比赛，所以我们现在都改成云比赛了嘛，你只要自己上传作品就可以了。这都是当时的一些比赛的情况啊，给大家可以分享一下。这是那个云端比赛的这次的那个海报哈，我最后几分钟的时候我再单独说啊。是这个现在那个 Boston Dynamics 他们它那个新产品嘛，正好是这是当时是元旦的那个做的一个祝贺视频，给大家这个稍微放松一下哈，因为已经讲了40多分钟了嘛啊，这个给大家暂时什么的，我们这个我的这个讲的部分呢，还有十几分钟那就差不多结束啊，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说北美的一些 STEM 活动啊，刚才我们讲的是北美的，
这是当时去那个，这个大家应该知道啊，马斯克，把这个当年的美国登月基地租下来20年啊，人家一个私人公司租下来20年嘛，这当时呢是那个登月基地。这北美的，这都是一些北美的 STEM 活动啊，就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因为我们很多，今天来的很多都是在北美嘛，他这个，所以这个对这个活动可以了解，需要应该最好是了解一下，啊，这是北美的活动啊，这个就当时我不是说嘛，我说我见过这个美国第一台电脑，这就是美国第一台电脑，是当时我带着那个孩子们去那个哈佛，这台电脑在一部分在哈佛，去哈佛参加那个全球数学大赛的时候。是他们这个在美国第一台电脑前面这个合影嘛，是吧？我再快速的说一下这个中国哈，因为中国呢这个，它也是最近这几年啊，对这个 STEM 对人工智能特别重视，所以呢我们自己呢现在和中国呢现在合作项目已经非常多了，但是中国它有着特殊的国情嘛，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从国情出发，是吧？那你做这个适合国情的教育，那可能是现在比较需要的啊！你看我这放的这个截图，那是你看2017年的时候，国务院就开始这个发展人工智能了，是吧？这就是往各个部门去印发的。这个后来呢，这个像这个是关于大数据的，是吧？所以你看到呢，就是刚才我讲的人工智能里面的这个几点的话呢，其实，在中国这个层面上，它其实已经都开始重视起来了。他可能有的时候呢，他这用的这个词儿呢，不一定是和我们北美的这个习惯完全一样，但是它很多概念才是重叠的。所以呢，我们现在就知道了哈，就是说现在呢，其实全球都是这是一个热点，所以对我们来讲，对大家来讲，你就知道这是一个窗口期，对吧？这个窗口期呢，你很难说它是比如说10年、15年还是20多年，是吧？但是你说。看10年，我觉得还是有吧，对吧？所以这个窗口期来讲，对大家来讲确实挺重要的。咱且不说这个，咱去年是吧？去年呢，很多东西耽误了一年，但是呢，这个，但是现在呢，咱不是已经谈到今年这个主题，说的是后疫情时代嘛，是吧？所以呢，这个还是这个东西呢，还是会可能会稍有停顿，但是它阻挡不了它这个大的步伐。就是当时看了几个政策哈，那我举个例子哈，那就是最近呢，我刚刚给这个广州一个大学呢，再上一堂这个关于人工智能的课哈，这个32个学时嘛，这个就截图就是他那100个学生嘛上这个课，那么就现在就看到了，就这个问题体现出来是，就是说现在其实国内不管是在中学、小学、中学、高中到了大学这个层面，其实对人工智能的教育啊，其实都非常重视了。所以呢，其实这个重视程度来讲啊，应该说是不亚于北美。这个你看哈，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吧，大概是咱们 BC 省啊，是2016年左右，当时省长是简惠芝，那个时候呢，他这个在这个。发布了一个要求呢，就是在本地的中小学呢，就是要开展，比如说类似于编程啊，或者是这种 STEM 相关的这个教育，你看就已经深入课堂了，是吧？就那个时候呢，这个你有一些课程呢是放在中学，有一些课程甚至已经小学里面已经存在了，所以我们那时候和教育局那时候就开始合作了嘛，因为我们给这个教育局，还包括给他们培训一些老师啊，培训一些课程。因为我们很多人工智能 STEM 相关的课程都是我们自己开发的嘛，所以那个时候呢，我们就开始和这个教育局这个层面上就开始已经合作了嘛，也服务了很多学校了，所以你看，所以说到了在中国哈，其实这个倒推来讲，它这个发展是不晚的，是吧？它都是跟着这个时代的步伐在发展，所以你看现在这个大学，你看就开始引入这样的课程，虽然你像这个课程其实是一个云课程嘛。我就是我啊，我本人啊，包括我们这边的老师，完全都是在云上给那个国内大学生去讲课，但是效果也很好。现在呢，这个上个星期，不对，这个星期刚讲完课，然后呢，他们现在是到了那个课程实习的阶段了。这个那个目录上列着的，我们就是说这个课程分了十好几个主题啊，所以内容其实挺丰富的。这包括这是18年，对，18年我那时候是。
在北京那个给那个中小学校长给他们一个研修班上给他们也是给他们讲这个人工智能课，因为那个时候你就是说，因为我们这现在讲的是国内的这个形式嘛哈，所以就是去看出来这国内呢他现在非常重视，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其实面临了很多很多的这样的一个机遇，包括呢哈就现在的很多国内的中小学已经开始逐渐的开始这样的课程了。也包括这个编程的课程推广，现在国内有很多这样的这种网站，现在这个都已经有好几轮的这个融资嘛，都已经开始好几年了嘛，是吧？所以说现在来讲的话呢，就是尤其是在中国哈，这绝对是一个窗口期。对，所以这个，所以当时我们在中国那个时候也搞了很多这样的一些活动啊，课程也都开展了。所以我们当时提出来嘛，就是说互补哈，优势互补，资源互补，就是把这个国外的一些东西呢也可以引入去，国内的一些特点也可以互相去来弥补，是吧？去互相学习，取长补短。所以呢我们办了很多这样的一些交流活动，包括各个国家，当然包括中国的，是吧？也给他开展有的是学生过来，有的是我们过去，那么就是把这种 STEM 人工智能的活动呢在这个教育这个层面里面逐渐就开展起来。这都是当时做的一些这个实例啊，主要是给大家分享一下。在后来学生们自己做的海报啊，自己去讲解啊，是吧？所以这些都很有意思嘛。这个我讲的比较快啊，我们那个下一部分的话又开始讲一些这个应用了哈，回到生活了。刚才讲的是这个历史和现在啊，我们就是现在想的就是说这个人工智能呢还有一些东西呢，就是说不只是你手上看到的这个手机，比如说语音识别是吧，不只是这些了，就是说我就举个例子吧，就现在这个新冠病毒嘛，这个 COVID-19 的时候呢，其实呢我们就可以有很多途径呢去来做一些分析啊，预判啊，哈，是吧？包括给这个政府层面啊，这个给他一些辅助一些手段嘛，是吧？就其实这个是当时去年的时候啊，去年时候那时候是我记得是三月份还是四月份的时候呢，当时是我们带的学生，其实用这个微积分，用微积分的一些工具呢，来做对这个当时这个数据模拟做一些这个研判啊。这个这个当时的这个模型呢，其实前一部分预测的都还比较准确，这个当然后来呢是后来这个由于这个咱们这个所谓这个 lockdown 封锁呢，这个不是那么成功，是吧？后来这个数据模型又改变了嘛，是吧？当时你看我们把这个公式都放在里面去了嘛。那么其实呢，这个当时这个研判呢和当时曲线模拟的其实是挺准确的，但是呢后来呢就是由于这个疫情的发展，哎，结果嗖一下子成了这种样子了，是吧？所以这个那就说明就对这个数据模型要做一些调整了嘛。所以呢就是说这里面呢来讲的话呢，其实有很多相关的一些工具哈，其实是需要学习去掌握。不是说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掌握，因为我们今天的一个主题不是说的是教育嘛，对吧？教育的话我们说的是我们或者是我们的下一代，他们应该掌握。如果是他们学习人工智能，学习 STEM， 那就是对这些相关的工具就应该要有所去了解，是吧？这是这个我们用这个其他工具都做的不同的研判，因为我们赛德华现在我们自己有一个研发团队，所以我们团队里面呢也开发一些这个各种各样的一些人工智能方面的一些东西啊，就是包括这个硬件包括软件啊都在做一些开发，因为都是和这个主题相关嘛。这是这个后来研判的一些这个模型哈，这是那个感染和这个未感染的这个模型，这个后来这些数据都发到那个省政府了。这是当时那个结果。是那个拟合到这个几个波次嘛，是吧？我们现在不是在讨论是现在是第三波第四波的问题嘛，是吧？我们那个这个那时候三月份是第一波，对吧？七月份那个就到九月份那是第二波，现在是到了这个第三波嘛。
就当时用了很多工具来研判啊，因为这些都是和我们孩子们的教育其实是相关的啊，就包括这个大家我不知道有没有熟悉这个东西啊，这个叫 MATLAB 呢，其实这也是一个模型工具。去年五月份出了一个事儿，出了什么事儿呢？这个 MATLAB 呢，它用处太广了，它各个高校，包括科研机构啊，包括 NASA 啊，包括这些波音公司啊，都在用这个来设计，来做这个数据模型设计。结果呢，去年的五月份的时候呢，忽然就是好像是，进华为的那个院呢，忽然又。国内的某些高校有些机构呢也是被禁止用这个软件了，所以当时这个还是搞的一个比较大的风波，还是这个挺有意思的哈，这个我就不在这多讲哈，但是我就是说呢，就是说这些工具呢哈，这些工具，这些包括数学建模也好，包括编程也好呢，其实都是我们来涉及到人工智能或者 STEM 教育相关的，你基本上都要去了解、去触摸的一些东西，是吧？有的可能你还需要是深入的掌握。对。好的，这个我们进行这个下一部分啊，就是一个关于就业的问题了，是吧？因为我们前面你看，我们说的是这个。人工智能的历史是吧，那个这个历史呢，现在呢主要是说的是它就在工业上，在军事上，然后慢慢逐渐到生活里面去。但是在教育里面的话呢，我们想，哎，现在这个时代，我们想现在这个什么时代呢，我们把它叫做后疫情时代，是吧？这今天的我们一个大主题嘛，我们说的是后疫情时代。这个哎，可能我们想的这个疫情不是还没过吗，是吧？疫情没过是啊，可是这个疫情反正早晚得过，可是呢这个疫情呢它又不是说一个忽上忽下的一个过程，对吧？我们俗话不是有一句话说吗，这个病来如山倒，病去如抽丝，对吧？所以呢你说就算是都打了疫苗了，就算是这个病毒没有了，那你说这个生活难道能完全恢复成原来100%原来那个样子，该怎么样怎么样吗？我看也悬，对吧？这个咱不是说一定要讨论这个问题啊，而是说就是说你这个后疫情时代的话，它可能是一个曲线，慢慢慢慢在波动，是吧？你不可能说是啪的一下子，几个月、五个月、几个月完全回到以前，那可能是很难去做这个判断。但是呢，我们至少可以去分析一下，是吧？因为我们很多人应该都发现，这几年，尤其是包括比如说去年，是吧？这种突来的这种变化，那变化特别大，对很多行业的冲击特别大，是吧？这个怎么个冲击呢？我给大家看看一个小视频，分享一下啊，你们可以一边休息，然后一边看一下，大家能看出来什么吗？Well, we were very interested in the opportunity of automation, so both a partnership with Bring in New Zealand did what they were being urged to do by the road. I think it just needs to the art that right, and I think that's herding sheep. Seems you know, in that respect, the urge to do they kind of did what they. 这个问题大家看到了，牧羊犬现在变成牧羊机器犬了，对不对？这是什么问题呢？就说明这个问题，就是狗狗失业了，狗狗失业了。但是其实这个说明的问题是，可能不光是狗狗失业了，可能某个行业都失业了，是吧？这个行业呢，就是说我们不是说嘛，你不是说由于你自己做不好被人淘汰了，而是说由于某一个新兴行业顺便把你淘汰了，你都不知道一夜醒来你就被淘汰了，是吧？这你说这是不是就是我们现在所面临的一个时代，是吧？不是说因为哎呀我不努力啊，你还很努力，狗狗有什么不努力的，是吧？我用狗来比喻我们的这个社会嘛，是吧？但是它会失业嘛，对吧？所以这就是我们目前所面临的这么一个时代，是吧？你像去年年我们还记得吧，媒体上都在说，你就像这个像 Facebook 啊，像那个 Apple 啊，微软，他们很多都是在这个
远程工作了，是吧？那个你看我们现在大家是不是很多都是在远程，比如说现在这样的讲座，我们可能原来是线下，对吧？然后可能大家从世界各地飞过来去办这样的这种大会啊、讲座啊，然后继续交流，是吧？也很有意思嘛。可是现在呢，我们现在是办的是云讲座，这个方便，对吧？也有它的方便之处，也有它的不便之处，对吧？你比如说我们这种交流的这种方式可能就不一定这么方便，可是你在10000公里之外，我们大家还是可以交流的，所以各种东西是交织着，你不能是一个简单的判断，就是一个好一个坏，是吧？不是这么一个是和非的一个判断，而是说这就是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时代嘛。所以那么我们现在的问题抛出来，那大家可以思考嘛。你就是说将来哪些必须得居家办公，对吧？哪些是不用的？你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吧，比如说这个教育吧，教育的话，传统教育不是这个课堂上，是吧？老师讲课，学生听课，是吧？这种居家的，哎，不，这是要现场的嘛，是吧？可是现在的教育，你看大部分转成线上了，是吧？那你比如说这个，比如说，可是你说一说像装修吧，你说这个装修，你怎么线上呢？你可以是来线上的去设计，可是你这个你去铺个地板，你不能让这个工人线上给你铺，对不对？那你比如说像这种零售行业，零售的话，我们现在都知道，比如说类似于亚马逊，比如国内的淘宝，这个把这种实体零售业做了很大的冲击。那你说，那线是不是对线上的零售？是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发展趋势呢？对不对？很多东西，你看我举了很多例子，就是是不是有一些职业可能很难被替代，可是有一些职业是不是也就给消失了呢？是吧？你其实很自然的就可以想到有些职业消失了。那举个例子，比如说，可能不远的未来，送货这个邮递员，比如说是。邮递员，咱比如说现在你有个货，你还要送过来，将来是不是机器人给你送货了？是不是一个这个一个那个飞行器过来给你送货了，对吧？这都是我们可以能够看到的一些事情，而且可能是离我们不远了，对不对？所以我们要想到有些职业消失了，对吧？有些职业消失因为什么？刚才我说的那个原因不一定是因为你不努力，而是因为你没有看到另外一个行业使得它给消失了，是吧？那如果回到我们的教育来讲的话，我们就想比如说我们的孩子啊，现在你在上中学上高中，那么你现在面临的大学择专业的问题，包括将来选择工作的问题，那如果是你现在选了一个专业过了10年甚至不到10年，这个职业消失了，那是不是挺可怕的一件事？所以呢，为什么我们希望和大家去交流呢？也希望大家去思考呢？而是我们想，哦，如果我们的下一代面临的这个将来到了生活的时候，到了这个成人的时候，哎，他的职业消失了，那我们该怎么办？我们现在该怎么办？是不是该有所准备啊？是不是？所以呢，我这个内容基本上讲完了哈，但是我后面还会花几分钟说一下那个比赛的事儿啊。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呢，你说未来10年哈，我们看教育来讲的话呢，它所承载的什么东西呢哈？它所承载的东西哈，有些东西是必不可少的，没有什么花里胡哨的，不是说我们今天讲人工智能了啊，你孩子你一定要去学人工智能，或者是你要学这个学那个哈。教育里面的话呢，它的一些基础行业、基础学科，这是必不可少的。是吧？你比如说刚才想这种数学啊、科学啊，包括比如说类似于编程啊，这是教育所承载的这个基础行业，你这是你必须要扎实的、要坚实的，是吧？然后你在这个基础上的话呢，你根据自己的兴趣方向，比如说你选哦 STEM 的方向、人工智能的方向、工程的方向、电子的方向，什么某些天文啊、航空啊，是吧？这些领域再去加深、细化、深入，是吧？然后呢，又瞄准你的这个职业，然后去分析你未来这样的职业是在未来看未来10年还是20年能不能立于一个不能说不败，而是至少是不被淘汰，是吧？这样的一种方式。
所以呢，我就说嘛，对教委来讲的话呢，这其实是每一个家长、每一个孩子应该去想的问题，不是说这个东西人云亦云，而是要做自己的分析判断，是吧？根据自己的孩子情况去来选择。所以呢，我们就说嘛，你的职业你需要提前去想，你的专业需要提前去考虑，是吧？所以这是我们今天呢，就是回到这里的话，我们就一直在把这个问题切换回来，就是说我们说人工智能啊，我们说 STEM 的话呢，不管说它的历史还是说它的未来，你其实这个东西呢，都是因为它和我们是结合的很紧密的，是吧？就是说你不管承认不承认，它进入到你的生活，不管你承认不承认，你的孩子将来可能就是和一个机器人才开始工作，对不对？这就是你看我能力目所能及的这个未来。所以呢，你说我们这个到底是将来生活几个月之后、几年之后，常态化也好，还是后疫情时代也好，是吧？其实这个大方向，我认为是会持续的，是吧？就是说，刚才就是我一直重复的这种方式，就是说，我们未来的这种生活方式、学习方式、你的职业，都是在这个趋势之下，越来越融到你的生活里面去的。所以这是我认为家长应该大家应该考虑的问题。然后那个我正好呢，就是再把那个刚才咱说的这个关于这个科技大赛的这个事儿说一下啊，因为这个事儿也很有意义。这个我把这个打开哈，我就最后三五分钟的这个时间，我把这个，因为正好呢，现在呢我们现在在办一个云上的一个科技活动，因为我还是挺希望鼓励这个孩子们啊去参加，因为现在正好开放报名了。因为我们是准备是在这个月的月底呢，1月16号呢办一个这个叫全球科技创新大赛，这个叫全球科技创新大赛，那个中英文叫 Global STEAM Fair 啊 ，STEAM 名字已经解释了是吧？2月1号之前提交作品，而且我们这次这个比赛呢是加拿大青少年机器人俱乐部呢和这个乐活青人会主办的，然后呢我们这个又特别得到了这个咱们这个列治文这个乐活狮子会哈、啊，还有塞德华夏学院的这个协办，那还有安众资本呢还对这个活动呢做了一个独家赞助哈、啊，这个还有我们这个乐活啊，看见这个很多媒体都在这个参与，这都是对我们支持力量非常大啊。就这个比赛呢哈、啊，而且我们最后呢是要把这个整个报名费都捐给那个 BC 阿尔伯塔那个导盲犬协会，是吧？这其实这是一个公益比赛，就是说比赛是比赛，但是那个他的这个收入呢捐给这个公益组织。给大家正好放一点点这个录像啊，只有1分多钟。科技创新大赛的话呢，这个正好是今年呢是举办第7届，所以呢这个也希望孩子们都踊跃参加。这个比赛呢哈、啊，这个分成两大块嘛，一块呢是这个这是都是之前的比赛，这个啊我就简单的快速的发展看一下啊，因举办了6届了啊，是这个这是一个国际大赛。今年呢因为正好是我们就可以有这个机会办一个云上比赛，所以也挺有意思嘛。啊，这是这个比赛的子活动 ，STEM for Girl， 专门给女孩子的一个活动啊，这个也很有意义。这个是和这个 STEM for Movie 哈、啊，和这个电影公司合作的一些活动啊，就是他们有很多机会和去来参与拍电影的那么一些活动。这个比赛呢，一个是工程挑战，一个是科技创意。那么它既有这个指定任务，也有一些这个可以自选任务，所以呢，就让孩子们呢，你都有发挥空间，
所以我昨天那个有的孩子都已经交了作品了，做得非常好，就他完成的是一个指定任务，但是你也可以有这个自选任务的啊。这个详细的任务的话呢，你们都可以在网站上去这个去来了解，啊，还有一个科技创意赛啊，这也是有不同的课题就可以去来创意，但是呢，你也可以提交自己的创意特点、创意主题啊。我们这个理念就是创意无限 （unlimited）， 嗯。那其实大家都可以去上看这个详细的这个规则啊，因为时间有限的话，我们在这里就不再讲它这个特别细的规则哈、啊。包括学生提交的这个 Hello everybody 这个作品哈、啊，这是他做的一个 building。This is a small town I built. Here's a bathroom. 学生都已经提交过了。This is I've 啊这个。大家可以选这个，可以截图这个哈、啊，把这个截图截下来之后呢，就可以知道去怎么报名了。嗯，这个这是那个作品提交的规则，啊，这个现在报名通道已经开放了哈、啊，很快这个上传作品也可以开放了。截止时间是2月1号啊，就是大家注意好这个时间，还有一周多的时间，所以还是可以准备的。就是这个项目的话呢，我们就是一个公益活动，就是它不但是参与比赛。而且参与公益，所以是一举两得的一件事嘛。啊，这个活动，这个对上次已经介绍过了啊。志向世界，有趣有梦呢，这就是这次这个比赛的主体啊。志向世界，有趣有梦。这是这个比赛的那个网址哈，大家如果是有兴趣的话，可以把它截图截下来，在这上面有那个报名的链接，也可以进去的。规则里面也有详细的说明。好吧，这个我们今天就到这里。我这个讲了这个，非常感谢大家呢一起去来，这个来一起聊一下咱们这个人工智能现在在这个教育方向上未来的一些想法啊，就在这个机会呢和大家一块分享一下。好，谢谢大家啊，谢谢小马。好，谢谢张成博士的精彩的演讲。那张成博士呢，在他的报告之初，首先呢，也对大家就人工智能几个相关的容易混淆的概念做了一个普及。那接下来呢，他也对这个人工智能未来对教育行业和就业的影响做了一些分析。那谢谢张成博士。那人工智能呢，我们都知道是一个非常广的一个领域。我相信在短短的一个小时的时间里，大家可能还有一些问题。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我们的访谈和互动环节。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在我们的 chat 聊天里面输入你的问题。好，那在这个最开始呢，我先给张博士提几个问题吧。那第一个问题呢，我就想了解一下，就是人工智能技术，刚才你也介绍了它整个的发展过程。那我们知道它早期呢是进行数据的处理和计算，到后来的图形的识别以及语义的理解，还有知识图谱，到现在的这个神经形态技术。那我想问一下张老师，就人工智能技术在未来，你觉得它有可能会在哪些方向或者哪些领域再取得重大的一些突破呢？就是人工智能的话，其实它还是目前来讲还是有很多困难啊，它是其实是困难和机遇并存嘛，其实一直是这样。刚才我们其实在这个里面分析了人工智能，它有它的这个寒冬期，对吧？它受一些各种制约，可是现在呢又进入了类似于一个爆发期。那比如说哈，我们看现在眼前的一个举一个很大的例子，自动驾驶，是吧？这肯定是未来一个很大的方向，是吧？因为它解脱了这个人类的这种这个。可是呢，这个是现在，可是现在它的问题也很多，对不对？自动驾驶里面我们也看到很新闻里面有一些负面东西，所以呢，现在永远是机遇和挑战是在并存的，是吧？包括这个后期啊，你看我们现在刚才讲的这个机器人问题，机器人里面其实说到第一定律嘛，这个机器人识别出来不能伤害人类。我举个例子吧，比如说。你们要是去参观亚马逊的现在那个仓库里面的话呢，仓库里面那个都是机器人在运货。机器人运货的话呢，它是这样的一个流程，它一看到一个人类走进它的话，它要先停下来，停下来去它判断一下，不会撞着人啊，对吧？因为它不是说不得伤害人类嘛，是吧？不得伤害人类的话呢，其实它刚才就说嘛，它怎么知道不能伤害人类呢？它怎么知道什么叫伤害呢？是吧？那其实就要给它一个是传感器的定义，一个是这种概念性的定义。让它这种智能化其实是一种挑战的，因为它要学习什么叫伤害，
让一个机器人知道什么叫伤害，什么叫不是伤害，也是其实看似容易，其实也是有很多挑战的，所以就是说永远是机遇并存的。可是呢，这些呢又是一定是未来的一个趋势，因为一定会这些东西呢会越来越完善，也许它没有一个百分之百的一个点，是这是很难的，因为人类都不能百分之百，对吧？你很难要求机械百分之百，可是呢它这个学习曲线可能应该是越来越完善的。对，好，谢谢张博士的解答。看来这个人工智能这个还是有很多要研究的，比如说关于这些概念啊，还有定义啊等等哈。那么我们第二个问题呢，其实刚才你也简短的提到了这个中国人工智能的发展，目前呢我想提的问题呢就是中国和加拿大，那因为我们现在是在加拿大嘛，在全球人工智能方面这个地位是怎么样的，在哪些领域具有优势，还有具有哪些地缘的优势，还有在哪些领域目前已经发展的具有一些优势了。其实这两个国家哈，它是各自有各自的优势，是吧？你像加拿大来讲，因为它身处北美嘛，所以呢它和很多一些国际交流它是比较容易实现的，是吧？包括本地的一些大学啊，包括加拿大的一些大学，包括北美全球的大学，它的这样的交流它是比较连贯的，包括这个本地或者是美国的一些这种科技公司，它这样的这种不管是学术上的还是科研上的这样的成果也是易于转化的啊，就是这是我们身处本地的这么一个优势。那我们也知道呢，中国呢现在是进入一个人工智能和 STEM 这种不管是教育还是这个工业上快速发展的一个爆发期，那它的这个市场是巨大的，是吧？那谁可以都可以可想到而知这个市场是巨大的，所以呢这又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契机，是吧？所以呢所以这很多东西的时候呢不是说只看一个点，而是说要把我们的优势和别人的优势怎么去连接起来，大家互补，大家一块好，这是我的观点。谢谢。那是不是说在中国呢具有更为庞大的这个数据规模，还有更丰富的数据的使用环境？对，还有一个呢是中国呢现在政府层面上的这个支持力度也非常大。对，是。我所知道的就是中国在智能语音方面的技术应该是在世界上更领先一些。是的是的，中国本身有这样的产品已经上市了嘛，就是这样的产品其实类似于不光是语音识别啊，还有这个就是民用的产品现在都已经推向市场了，所以很多东西呢其实可以说是各有千秋，不是说就是说只是这个这边的好或者只是哪边的好，其实很多技术现在是都是各有各的优势了已经是。相对来说呢感觉美国好像在底层的技术方面实力更为突出一些，那加拿大呢处于这个距离美国也比较近，有这样的一个地理优势，也希望未来我们加拿大能够在人工智能的方面取得进一步的一个突破和发展。那今天呢我们的大会是教育大会，其实呢我还想问张博士的一个问题，就是人工智能未来在教育行业的具体的应用是怎么样的。其实刚才呢你在报告中也简单的提到了，比如说这个网络教育啊等等，那我想问就是关于具体的应用你有什么样的一些建议呢？对，那个网络教育呢是它呈现的一种方式，是吧？然后我们现在应该说是它这教育内容啊，它教育内容的话呢其实刚才呢我也提到过啊，就是现在呢啊，因为我们教育呢比如说通常我们说的 K-12 正好我看到那个屏幕上也有一个问题啊，就是也是问到这个教育的，我正好这两个问题可以结合起来一块回答啊。这个就是说我们所说的这个 STEM 人工智能教育呢其实不只是面向 K-12 当然是一个大战场，是吧？或者说一个大市场。K-12 呢因为孩子们他现在是在课堂里面，他们不但是要学习这种基础知识，他们也需要了解这种这个未来的这种先进的这样的包括人工智能啊，包括 STEM 啊，包括机器人都是需要了解的，所以呢这是肯定是一个大的一个战场。那么另外呢哈，其实大学我们现在呢其实是不只是叫 K-12 了，是叫 K-16。 为什么叫16呢？13、14、15、16是大学的，相当于大学的1、2、3、4。我们现在是把这个东西做的是连贯性的去来考虑的，包括你看我刚才刚讲的，我给广州一个大学里面，这个我们开的这个人工智能课程其实是面向大学的。那么我们其实就已经
把这个通道去打通嘛，从 K 到大学这个阶段是连贯的，那么就可以做到在课程上，比如说有这种阶段性，有这种层级性，是吧？那么然后呢，在教育上呢，体现出来不同的内容、不同的模块、不同的板块，让他们呢在哪个层面都可以接受到适当的教育，从而呢，我们相当于是为社会培养这样的这个将来的人工智能的人才，所以这是我们对这个教育方面的这种想法，是吧？所以那贯穿到这个教育内容上来讲的话呢，我们就会把它细分成很多这样的板块啊，很多这样的模块，因为你这个人工智能它虽然它你说的感觉像一个高大上，是吧？你可是你要落实下来之后呢，你还是要分成一个模块模块模块，一部分一部分一部分的去具体的去学，不是说只是学一个哇一个很高光的一个东西，你还是要从一些细微的细节的东西去着手去学习啊，所以这是我的这个观点。谢谢张博士。刚才呢也说到了教育它从形式到内容都会有一些变化。那未来呢，我们知道就是在2020年的时候，马斯克所做的这个脑机交互设备，那他先是在小猪的身上做实验，那未来呢他已经说了他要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就要把这个芯片植入到人脑，那以后我们是不是就不用学习了？关于这一点呢，其实我想问一下张博士，目前他还没有做到，但这一定是一个趋势，就说我们现在可能花了很多的时间和精力所去学的都是一些资讯类的东西，那在这种人工智能时代，我们应该怎样去转变我们的学习方式和学习内容？我们到底应该学什么，而不是说我们辛苦学了半天，一个芯片植入脑子以后你这些都不用学了，是吧？你看这确实是我们这么多年传统教育的一个东西，对吧？可是呢现在呢就感觉到进入到一个边缘期了，就很多东西呢可能快要被打破了。那刚才我还提到了一个职业的问题，就是说其实不光是这个教育的这个内容怎么学，甚至包括你的职业是不是还有都是一个问题了嘛。所以这个我觉得才是应该是我们要更深入去探讨的一个问题。你比如说刚才说的这个脑机，这里边其实还涉及到一个什么呢，还涉及到一些伦理学的问题，对不对？对。你比如说如果一个人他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吧，有的人他可能车祸了或者是怎么样了，他需要这个东西来帮助他，可是这个在伦理上又会出现更多的问题，对不对？可是这个东西呢它又是进入到我们这个时代了，你又不能简单的就是又是一个 yes 和 no 来判断这个问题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只能说的话呢是我们要不断的去研究分析我们目前的这些，不管是学习方式、工作方式，还有这种科技和这种人类的这种交错呢，不断的去研究，不断的去来探讨，去来解决。有的时候呢，可能只能是一步一步的，或者是很细微、很细微的去走，因为你不是说只是一个克服一个科技壁垒就完成的事了，你可能还需要科技之外的很多很多的东西，是吧？我们知道，可能去年、前年有一个这个关于这个 DNA。改造的这么一件事儿，当时也闹得沸沸扬扬的，对不对？那你看这里面不只是一个技术的一个问题了，对吧？它又涉及的问题就更广了，这就是我们所面临的一个社会。这并不是一个简单的说 yes or no， 而是说是应该去整个的这种很多层面的人呢去一起努力去来了解去解决，我觉得这才是应该未来的一个趋势。所以呢就是说为什么我们希望大家希望家长还是大家一起块去来了解这东西呢，因为你了解了之后的话呢你才能知道哦这个东西未来对我们的影响是怎么样，施加给我怎么样，施加给别人是怎么样，是这是我的一个观点啊，就是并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 yes or no， 或者是某一个知识我们要这样学，有一个知识要那样学，而是应该是去来分析，是吧？是说某一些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个电影，就是我想学一个什么东西，可能就是小马你刚才讲的下载一个东西，几秒钟，哎，我会开直升飞机了，是吧？是不是就是将来这种方式是不是能实现，是吧？这个很难讲吧。
好，谢谢张博士。现在呢，在问答区有一些问题哈，有一个问题是，请问张博士，在 STEM 领域多年的教育经验中，您认为性别差异是确实存在的吗？对女孩子的启蒙和教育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建议？还真是存在的。这个呢，我举个例子哈，我们参加了很多这种国际大赛哈，就关于 STEM 啦，关于机器人，关于人工智能的哈，我们当时我还一开始没有特别注意哈。后来发现了这个，他们总结了一个，说是4:1，四比一，一看，你们大家能猜出来吧？四的男生，一的女生，这么一个比例。哎，我那不是这个现象很有意思，那咋差这么大呢？是吧？就说呢哈，这确实是一个目前的一个现状哈，很多因为很多家长。或者很多孩子呢，他一听这个东西吧，他觉得哎呦，是不是离我太远了，是吧？所以呢，所以这是一个普及的过程。我记得哈，我大概在4-5年前的时候呢，我在这个比赛大会上，因为我一般我发言的时候，我就会问大家，你们知道不知道 STEM？ 那个时候最早的时候，加拿大几乎没有人举手，不知道。但是你现在，我当时去学校再问他们什么是 STEM。几乎90%都知道这个 STEM， 所以你看了吗？其实是这个概念呢，逐渐的去深入到家长、这个学校、孩子是吧，或者是整个社会，其实这是一个过程。所以呢，其实对这个性别差异来讲的话呢，这个东西呢会慢慢有所缩小，会有所改善的。当然呢，现在来讲的话呢，很多国家包括很多机构都有专门去。辅助这个女性参与到这种 STEM 人工智能的这样的这个活动里面去，这是一个很好的趋势，是吧？刚才我也提到了，我们这个 STEM 里面还专门有这种 STEM for Girl 这样的活动，当时甚至还2018年的时候，微软配合那个3.8妇女节是办的这样的活动，就说明现在都是在重视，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现象。好，谢谢张博士。刚才呢，您在演讲报告中提到了 AlphaGo。那其实后来呢，据麻省理工的一位教授研究 ，AlphaGo 呢，它不仅仅是用了人类给它输入的一些这个棋谱啊等等去战胜顶尖的围棋棋手李世石。那其实呢，在研究过程中发现，它有很多自我学习和自我提高的这个能力，它用了很多这样的一些技术去战胜。那说到这一点呢，其实也有人们一直存在的一个担心，就是未来。机器人到底会不会毁灭人类？就这个问题也想问问张博士。这个问题我几乎是每次都会遇到这样的一个问题，是吧？其实问到这个问题，可能大家就会想起来看那个终结者，是吧？然后这个机器自我学习，然后判断这个我来毁灭你是因为我要保护地球，对不对？对。所以呢，这个问题呢，其实现在呢不是说它是一个定的答案，但是呢，我们认为呢，这个呢，将来应该是不太存在这种可能性的。我们不否认说是这个机器学习，比如说像这个 AlphaGo， 刚才我说错了，应该是李世石，因为我当时记着那个柯洁了，其实是李世石嘛。那个他那个，因为这里面就涉及到人工智能里面的这种更深层次的算法了，就是刚才我提了一句，就是一个是关于这个。机器学习，一个是关于这个深度学习，那这里面呢可能就用到了更多技术点，包括一些类似于神经网络哈，这东西呢其实都是有的是和人类的这个大脑运作原理是相似研发的这么一些算法啊，就这些来讲的话呢，其实就会相当于是对计算机的这种运算力呢会产生一种爆发性的这种增长，这是可预见的。但是呢，我认为呢，就是说应该很难想象，就是说我们将来哈会有真的像电影里面描述的那种机器人，就是把人类会怎么样？这种我觉得这种预期应该是可能性不太会发生的。将来呢，我们觉得能预期的呢是机器人或人工智能呢是辅助我们工作。你举个例子吧，比如说辅助医疗是吧，比如说他判断这种病灶手术，甚至帮着人类去做手术，这种判断呢应该是可以预期的，应该是已经实现了一部分，或者很快就要实现更完善的一些东西，是吧？而对于这种这样的那种关于人类整个的这种命运的这种话题的话呢，我倒觉得
可能性不是特别大，是吧？所以我觉得大家应该不用担心吧。我们应该离那个阶段应该还是好像还是很遥远吧。好，谢谢张博士的回答。张博士这么一说我们就放心了。非常感谢啊。经常有一句话是时代淘汰你的时候从来不跟你打招呼。我相信今天晚上呢，张成博士用了一个小时多一点的时间给我们事先打了一个招呼。也希望大家在人工智能的时代能够提前做好准备，积极应对。那感谢张成博士。时间总是过得很快，又到了我们说再见的时候了，是不是大家还觉得意犹未尽呢？那希望未来的人工智能时代，我们可以一边休息，一边开会，那么我们就不需要说再见了。好的，今天的会议就到这里，下周同一时间，同一 Zoom ID， 未来教育大会分会第二场，秦小梅博士和你聊聊，当线上教育成为常态，家长和孩子该如何应对？我们欢迎您的到来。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晚安。